我应该追求的人是你啊，徐毅。嗯，好吃。我给你们弄点红酒。哎，我跟你一块儿去吧。哎，不用，我今天给你服务。要红酒吗？有的，来三杯。好的。 喜欢我，南雅，我在这儿等你一天了，送你。我不喜欢华，而且以后别的东西也就别送过来了。哦，你就看不出来我对你的意思吗？我对你没有意思。哎，南雅，我哪儿不好啊？你来这里就是你不好。我还话没讲完。 我在这儿等了你一天就想告诉你，自从见到你之后，我满脑子都是你。你不要再讲下去了，这是你的问题，你应该自我反省的。我反省过了，我应该追求的人是你啊，徐毅。哎呀，那是谁呀？ 刚才那是谁呀？那不是你好姐妹陈玲男朋友吗？你小点声！你们这样拉拉扯扯、亲亲密密的，陈玲知道吗？胡立凡，我告诉你啊，这里是工厂，你要做出什么事情，我告保卫处。你没看出来啊？我也来工坊上班了，今天第一天啊。你有什么本事啊？买菜、烧锅炉，锅炉房还有我一张床，没事可以开开小差、洗洗澡什么的。要不然我帮你洗洗。 胡立凡，你别过来啊，求求，你信不信我杀了你？不洗也行，拿点钱花花。你做梦！那明天我就去县医院找陈玲啊，反正大家都是熟人，不见外的。 下次对我态度好一点。